这人放那车。不是说开车的选人吗？我没选啊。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那我们开车下去好吧。欺负我们的小宝宝怎么办？小开宝宝。哎，你这样放在嘴里。危险！你这样，一山他吃东西怎么夸张啊？直接从就天上飞的蜻蜓，夸张啊！谁啊？张一山，一山，张一山。天上飞的蜻蜓。对。他敢吃掉吗？直接拿，直接抓了，直接放嘴里嚼。等一下，哎，俊凯，你是认真的吗？认真的。他拿还有金鱼，直接从水缸里拿出来，咔咔咔嚼嚼嚼，咔咔咔。张一山啊。我觉得这个，哎呀，我在开玩笑，真的相信？怎么可能是真的？真的。三亚这边岛上全是虫，特别多，全是高蛋白虫啊！我最怕虫了，真的啊！你怕虫？我最怕虫了，我是那种小虫子，是最怕。如果我们逮一个虫在你边，我会疯，我真的会疯。太好了。